我们现在来到高雄市的青年一路上，今天呢要来看家具，这间是台新家具，这边有五六个店面可以看，所以商品的种类非常的多，等于是看一家就可以抵过看四五家以上，就让我们来看看吧。哦，哦，很大哎。这边是沙发区吗？对，那我们楼上楼下的沙发加起来大概约有100套的东西。哇，数量真多。那楼上还有吗？楼上。所以这边大概都是什么布料？我们目前沙发常用的材质的话，就是以牛皮，然后以布，还有常见的机能的猫抓皮这三种为主。那我们在现场的话都有展示各种各样的颜色啦，还有材质，然后跟不同的款式给更多挑选。那这些沙发都是属于台湾制造的，所以说到我们这边跟我们选购的客人，我们可以先讨论你家里的需要的沙发尺寸，然后之后还有你喜欢的颜色，然后最后我们再依你决定的款式我们去做修改。譬如说你可能选住了一组沙发，然后你觉得它比较小，不够你家那么宽，我们一样都会把它加宽。或者说你觉得现场摆这个颜色你不喜欢，我们都提供很多不同的颜色让你挑。甚至布的沙发，你觉得你希望是做皮的，你不喜欢布，对，可是款式你看喜欢的，我们一样都可以改掉。对，那这组的话，我们具有目前市场上常见的几个功能，就是第一个，我们的座位是可以滑动的。对，那它的好处就是，当家里的人身高是不太一样的时候，对，有的人希望坐比较浅一点，希望坐深一点，对，我们的座位可以经由滑动来调整。那同时你也可以改变你的座位的角度。比如说我现在这样子滑出来一点，我坐的会就比较斜一些。对，那我如果推回去，我坐就会比较正一点。哦，那同理我后面的头枕是可以调整的，我也可以依我的喜好我去改变它后面头枕的角度。对，这样我可能就靠得到头。对，那我也可以塑造一种空间感，把它放下去变平的，这样两种都能使用。那第三就是简单，我们在这个 L 型的脚椅上我们做了一个收纳，所以说这边是可以打开来的。家里如果有小孩子，或者说客厅有一些比较杂乱的东西，抽屉不够用，都可以往这里面放。哇，好实用啊！那最后就是说，在我们头枕为什么要做这个可以调整之外，除了刚刚可以靠到头，还有一个点就是帮我们坐在贵妃椅的地方，我把它放平的时候，我两只脚上去，对，我是可以直接当一个枕头，我不用再额外再找一个东西了。哦，这样头就直接靠得到了，放平的，比较舒适。是是。这样，所以这组沙发它有三种最基础的功能性。那再来我们使用的布料是属于凉感的抗污布，这个只要你有家里有在开冷气，这组坐这沙发会比较凉哦。虽然说现在的年轻的消费群比较多都已经选择布沙发之类的商品，可是还是有一部分的客群他们会喜欢木头的原汁原味。那在市区上也比较少店家在展示这些东西了，目前我们还是有维持大概15套左右的木头椅子在现场做展示，让客人可以试坐，然后都可以参考。那每一款木头几乎都不一样啊，来源也都不太相同，你可能有来自印尼的，你可能有来自越南的，啊，你可能有来自所罗门群岛的，那各个地方的木头不同。我们餐桌有20张，也是让你在别的地方看不到这么多。那我们不会做很大张的，我们是比较适合中小家庭，可能大概在130公分、150公分、180公分这三种规格。那大概一般的3房2厅、2房1厅，或者是有一些可能大3房4房的都可以用得到。对，不会像有的店家一放就是可能是200公分、300公分这么大。那再来还有一些书桌区，书桌在一般的店里面不太有人喜欢展示。那我们因为这里比较偏近市区，比较多办公的人客群，他们可能是办公室要用，或者是政府机关，他们会需要一些办公桌，所以我们特别在这边展示了大概10台的办公桌。我们到这边的话，这是我们的房间组跟我们的床垫区。那如果说你有需要，就是房间你今天可能是要有衣柜啦，然后你可能要有床头、床椅的话，我们都在这边做挑选。对对，那这边的话上面也都有床垫，那我们也有整组的套装架。对，比如说你可能你整个房间是空的，那你就是刚好要一整套的话，我们一整套的购买，我们都会有额外的优惠。好，这样子。那到我们这里的话是另外一个系列，比如说像我们有烤漆的。然后都有像这种比较偏工业风的，对的家具。那像这种的家具，现在比较蛮多，大家喜欢家里用系统，
那因为我们是属于传统家具，我们是属于木芯板的材质，所以我们是在原本的衣柜上面去再加装一个上面的柜子。那这个柜子因为这都台制的啦，我们是可以定做的。比如说你看我现在的房间，我这样是240公分，可是我这里离天花板大概是280，我们一样可以照你的需求把这个东西多做40公分，让你做到接近满，就是像做起来像系统，可是我们价位又可以比系统家具再便宜。这边的话是来到我们的进口的品牌区，我们目前的话我们代理的有美国的伊利斯名床，然后之后美国的席勒顿名床，以及美国的伊斯曼豪斯名床，还有我们自办进口的席梦斯名床。那像这些品牌的话，他们是在美国都真实有这个床垫工厂，那只是包含像席梦斯我们是原装进口，那像伊利斯这些的话是由我们台湾的厂商去跟美国做授权制造，我们所有的内材通通都是经过美国那边原装工厂他们的规范，然后都以及跟他们进的原装材料在台湾只负责组装这样子。那每个品牌都有他们的特色。那比如说像今天来到我们伊利斯的品牌的话，我们会推荐说，你如果是背部比较不舒服的客群，你们就可以考虑它，因为它是全美第一个经过美国脊椎协会认证的品牌。他们当初是有把他们的床垫送去做临床测试，给两种不同的病人，一个是睡他们家的床垫，一个是睡他们睡不同家的床垫。那经过临床，他们有效证实说，睡伊利斯床垫的客群有29%的人可以改善睡眠的品质，有34%可以改善你背部的疼痛，有96%可以减轻你背部的僵硬，这是有经过认证、有经过正确的实验的这样子。那另外还的话，他们还有两三种专利，包括像床垫边框的设计。现在比较高阶的床垫，包括像席梦思，大家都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我坐在边边角角的时候，我的床可能会因为我的体重它会塌陷。那你看像席梦思这样，它的已经有做边框了，它的塌陷就没有那么的厉害。对，那伊利斯是全世界首创做这个边框设计的人，他们是整整做到10公分，所以他的床更耐用。那很多客人会问说，我为什么要有这个功能？这有两大原因，第一就是我们有时候回家习惯，上床之前可能先坐在床边，看一下电视，聊个天，或者是做一些事情。那长久以来，因为独一桶的特性，你的边框容易去塌陷。那有加这个边框之外，你就是可以增加它的寿命。第二个点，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常常在翻身，你可能翻到比较边边的地方，早期没有边框，你会觉得好像要掉下去，有一个坠落感。有了边框就没有这个情况了。对，你可以有效增加你床垫的使用面积。哦，所以这是它最优秀的地方。这样很棒哎。